上十点，小丽刚起床。Yes， 打个滚，伸懒腰。接下来，我喝这杯咖啡，这是给小丽准备的酸奶。Yes， 酸奶。没了，没有了，没有了，没有了了，定住，很乖，看看你们小二郎神，漂亮亮，真的很漂亮 ，Leave it。哇，摆那么多，全给他吃吗？哇，这下发财了，一切都是值得的。把我的武器带上，走。坐好呢。哦，还要给我手绳。这屎啊，拉成个稀在这儿。下，下，下，在那爬了。可以。你是小狗，小狗不能爬。心情不错嘛，小栗子头。我的小狗就是这么残暴，它就是要开肠破肚，它就要把这个东西掏出来才行，真努力，是不是？小丽是不是在夸你呢？等等，小丽，哇，外面下冰雹，带它急速出门上厕所。然后上完厕所回家，等等等等等等，不要着急哦哦。好，过来，好，走，小丽，别看了，下上厕所去，上厕所去。上厕所都要看我吗？不行不行，我知道你今天没怎么溜啊。等会儿雨停了，雨水停了，带你出来。有点搞笑啊，一回家雨就停了，非要赶雨最大的时候出门。回家先干什么？
擦脸脸，擦久久。那你先坐下好不好？Leave it。好，擦完它我们就可以吃，好不好？擦脸、擦脚、擦屁股，好不好？不急了，等不急了，坐好，坐好，坐好。等的，我出了门以后你才能出门。好的，走，起立，咱们也出门。狗公园，狗公园，狗狗公园。进狗公园之前，我们要淡定，对不对？淡定，对不对？给狗喝补水，小丽补水。哇，一个人跑开小丽，干什么？你在做什么好事？你在做什么好事？小丽，过来！哟！开始吧。放松的栗子头 ，relax， 玩吧，放松吧。马上吹你，小丽。Leave it， 看哦。Yes。啊，姐姐，看我。晚上10点，你终于消停下了，小狗，消停下了，不拆东西了。